各位好，欢迎收看今天的疯点微博，一起来看看今天都有哪些热点微博。中国城市娶妻成本排行榜出炉，近日一份中国城市娶妻成本排行榜在网上热传，并被网友戏称前九名为那些娶不起老婆的城市。深圳以208.2万元娶妻成本夺魁，北京和上海分别以202.8万元和200.82万元名列第二三位，杭州、广州、天津紧随其后。这年头在大城市娶个老婆真是太难了。下面让我们来看看这条微博。俄罗斯官方电视台今日俄罗斯的美女主播艾比在三日晚上的一档新闻节目开始时突然脱稿，表示自己虽然为电视台工作，但并不代表不可能有反对意见，突然大声说，我要说说心里话，俄罗斯的所作所为是错误的，军事干预永远解决不了问题。对此电视台表示尊重记者的立场，不会做出处罚，将会派他到克里米亚进行进一步的了解事实。就有网友称，这事要是在发生在朝鲜是会被犬绝的。最后让我们来看看这条微博，抓鬼软件真的能抓鬼吗？开发者称只是娱乐而已。近日名为鬼魂探测器的手机软件走红，用户将摄像头对周边的扫描一圈，画面就会浮现出漂浮的灵魂，不少人信以为真，但开发者称软件仅供娱乐。技术人员表示，该程序会随机设定鬼魂的方位，而鬼魂则是提前设置的动态图案。更有网友吐槽说，手机抓鬼很流行，认真你就输了。好了，感谢您收看今天的疯点微博，我们下期再会。您正在收看的是凤凰卫视。